新闻大白话可以正式加入会员了，可以观看不定期的独家影片花絮，还有神秘小礼物不定期抽奖的优先资格。再一次邀请您加入我们的会员。我们先来看看此刻南韩的外长跑去见王毅，去中国大陆，他为了什么？也是晶片啊！哦，我们所谓美国的这个 Chip 4的这个晶片法案通过了，通过了之后呢，其实对南韩来说，他有一点点哦左右为难，因为美国其实是要逼使他们，迫使他们不要跟中国来往，在晶片方面哦，然后选择在美国投资。可是呢，分析指出啊，哦，这个在半导体的领域的地位，南韩不得不决定加入美国主导的这个晶片法案的 Chip 4吗？哦，他们已经决定了吗？还是说他现在去见王毅之后有动摇了呢？韩国媒体说，南韩哦提出尊重中国的一中原则作为 Chip 4的前提，哦，在政治上他不敢得罪中国大陆，所以他谨守一中原则哦。那美国不断的限制或是限缩大陆哦在高科技，尤其是在晶片这里的这个制造哦跟发展哦，那他现在又扩大了，他考虑限制中国大陆取得美国快闪记忆体晶片的设备，有很多很多的大厂都会被影响，包括中国大陆的长江储存、南韩三星，还有 SK 的海力士都会有一些损失跟影响哦。因为台海局势升温嘛哦，所以现在包括美国、包括日本、包括台湾组成的半导体铁三角，南韩到底要不要加入啊？有一点点左右为难。他如果也加入了，中国大陆肯定不一样哦。那欧盟也一样哦。他们其实如果用这个在商言商的观点来看，恐怕是不应该答应要加入。可是中国大陆在这里，美国在那里，他们真的是左右为难，能不能够接下来左右逢源呢？我们来看看中国大陆它有困境嘛，因为美国层层管制和封锁，所以如果只靠中兴哦，会面临很多困难，所以他们现在也在拉韩国，因为韩国在半导体的的确确哦，它的发展是不错的，跟台湾几乎都算是比较这个优等生那样子的层级哦。三星哦这一家大厂，它也不是省油的灯啊，除了在选边站之外，他也默默的在南韩量产晶片啊。过去一段时间你都可以看到啊，他在南韩哦，他在越南布局哦，那明年中会量产晶片，建立所谓的东南亚研发中心啊哦，包括生产这个晶片在越南这件事情呢，已经形成默契了，他们已经见了越南的总理范明钦哦，这个供应链三星在南韩的供应链要成型了哦。过去哦，其实默默的哦，今年上半年哦，其实都刚刚过完而已哦。南韩的三星从越南的出口收入就有343亿美元，每一年用18%的幅度在增加哦。所以你也可以看到呢，这些大的厂，他们都有他们自己的盘算哦。那目标呢，也等于哦，目标今年的营收是690亿美元。包括经济学人也都讲了，全球晶片现在的产能呢，一直不断的在增加，因为大家都担心嘛哦，晶片供应不上，都在增加。所以哦，未来哦，2022年到2024年会有58座新的厂区动工，晶圆厂的生产的量能会增加40%哦。所以未来会怎样？晶片太多，供过于求啊哦，包括中国大陆，因为它被封锁嘛，所以它到2024年会有31座大型的晶圆厂，扩张的速度非常快哦。那另外呢，日本也在做哦，他们在做半导体的复兴执行计划，以及包括印度、包括欧盟，人家都在做，虽然比较落后，还在急起直追哦。所以美国的晶片法是不是打压中国大陆？另外哦，好像目的没有完完全全达到，现在也造成了七伤拳，包括中国的半导体啊，会变成这个力道不增反不减反增哦，它的研发力道越来越好，然后中兴会变得地下化，以及哦，包括中国他们也有一些做法，他说你中国手机你一定要使用自己中国做的晶片哦，否则我给你加税哦。那另外美中科技战升温，中国大陆的晶片股也开始在涨了哦，所以你看看像这样子的一个七伤拳哦，未来都可以观察几年后哦，到底伤的是谁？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所以现在看起来，未来晶片一定会过剩，该怎么办？
对啊，过剩以后，那是不是，那对很多国家来讲，你又不准我卖到中国大陆去，那我现在过剩的这些晶片怎么办？你美国帮我买过去吗？所以这个会有问题的。就中国大陆是14亿人口的这样一个市场，你要去挡住人家说这个市场，把它封闭起来，我们都不要卖东西给他，我觉得这不太容易了啊，不太容易了。尤其我觉得中国大陆很可能未来还是会跟一些大国合作，比如法国，我们如果可以再买你的空中巴士，可以在这个客机上面合作的话，为什么不能在半导体合作呢？法国的科技其实是很强的，所以我觉得用围堵的方式要处理所谓的商业的问题是很不容易的，有点不智哦。对，那也不是很聪明。那对中国大陆来讲哦，它也不是完全不会生产，就真的很高阶的这样的一个晶片，它可能没有办法生产。但那个很高阶的那个东西，主要是要用在哪里？国防上是才有效果。但不是每个国防武器系统都需要那么高阶的晶片，但是大概越精密的这样的一个武器越需要。可是对中国大陆来讲呢，它现在7纳米都它都会造得出来了，所以7纳米应该可以解决大部分的国防上的需求了。是围堵可能也不是一个好主意啊。来，先请教兵哥。其实我光是看到，就是南韩政府为了三星所做的一连串的努力，其实我就很感慨。我们天天叫台积电是台湾的护国神山，结果人家保护三星保护成这样，为了三星不惜连裴洛西我就是不见你，真的，到最后被你逼的只好跟你视讯，我就是不要见到你，是，然后我也不让我的外交部长见你，就是想尽办法能闪就闪，能躲就躲，然后想尽办法帮三星取得更好的一个谈判地位，把它拿到更多的条件。那我们台湾在干什么？我们台湾包括蔡英文包括王美花，你们是拱手把台积电送给美国人的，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待遇，然后你还叫这个叫护国神山，你们是希望台湾早点结束是不是？那你看三星做的这些东西他在干什么？因为他知道美国的压力很大，他没有办法挡住，所以他就是推一点推一点，然后尽量谈一点条件，让我不要死得这么快，然后也想尽办法尽量去化解大陆这边的对他的敌意，让他的市场不至于萎缩得太快，然后做什么？赶快分散市场，赶快在全世界做其他的布局，希望能够保住自己的命脉。人家在这样努力，那我们的政府有没有辅助我们的厂商去做这件事情呢？实际上现在市场上消息已经传出来，其实中低阶的晶片已经开始过剩了，是，这已经开始过剩，明年恐怕很多厂商，如果你不是先进制程的厂商，恐怕都要面临到非常大的危机。那这个市场危机的讯息这么明确，我们的经济部有做处理吗？有赶快去协助厂商去做一些预先的预防动作吗？看起来都没有。然后美国现在为了他自己国家的利益，不断要去压制大陆，然后希望能够让它的制程进展缓慢。可是根据各方的估计，即使你美国再怎么限制，它在2025年还是能够生产出7纳米啊。那请问一下，你这样的压制的效果到底在哪里？所以我觉得美国是不是要重新去思考一下，你的战略是不是发生了根本性的错误？是，来请教舰长。我上一次看到一个4万多字的，是中共外交部发布指控美国的21个这个。他的这个事项中间，我看到一个资料，我真的吓一跳。他说从川普开始打压中国的这个经济啊，他制裁了9000多项，或是人，或是公司，或是你私人在那里什么东西，9000多个。那当时在选举之前啊，如果你知道哎，川普这个人是这个样子的个性，对不对？你看拜登好多了，你看老好好先生，而且他跟中国好像很好啊。副总统说到大陆跟这个习近平还在一起什么的，看起来都真的非常好。那时候台湾很多人攻击拜登，觉得他跟中国走太近。对，然后那个时候我真的是认为说，我真希望拜登当选，就不会搞个川普对中国这么糟的一个，对吧？结果我在同样这4万多字报告里面，我看到了一个资料。他说从拜登开始当选以后，他的施政第一年对中国经济的制裁是川普最后一年的，记住哦，9倍，不是9%，更加严格，9倍哦，不是9%。你说原来这么多，我现在加个9%，他算了，好像还是差不多，他增加9倍。也就是你不要再去指望美国能够缓和对抗中的这些作为了。那最后如果我有时候我真的在担心一件什么事，你知道，如果我是习近平，我坐这里，我再想想美国跟我的这些关系，我问你，除了你没有出兵打我，你什么东西你有没做到制裁我？
这个经济制裁、外交的盟约的什么在这里演习的，我跟你讲，他几乎做完了，而且都非常激烈。可是我今天不是一样活得好好的吗？是。如果有一天他觉得再糟不过如此，他不再担心美国的时候，就是他动手台湾的时候。好，我们先进一下广告。好，我们看到其他国家的布局，不管是在晶片呢，不管是在美空美中对抗下，要求自己的生存之道，我们台湾好像都没有想到这一点。对，这个就是我，其实我真的想要讲的这个事就在这里。我们一直以为美国跟中国大陆的关系越坏，对台湾越好。那你现在就看台积电嘛，美国跟中国大陆的关系越坏，台积电就被迫要把客户的资料交给美国，还要到美国去投资。那你认为台积电赚不到钱，我们的股民有钱赚吗？所以不见得啊，我们还是基本上是希望不要有战争，所以我们希望中国大陆真的要考虑到这一点，不要发动战争。但是我们也希望说，我们要走韩国的道路，我们要左右逢源，这个才是对我们长远的利益是最好的。是。